顺念哥，你干嘛？你该不会想在我脸上画画吧？出来，带你撒气。怎么撒气啊？这么大气性呢？我妈的气我都要撒完了，我现在生我自己的气呢。气自己什么呀？我觉得我学挺努力的呀，可是怎么学都考不好。你看看你，你再看看张琪，你们都那么棒，就这么笨。你挺聪明的。我再告诉你们俩一秘密吧，这天儿啊马上就下雨了，赶紧回家吧。哎，拿着，有借有还。谢谢啊。那气球怎么办呀？那个交给我吧，我来处理。那不行，春年哥都掏钱那我这脸怎么办呀？我要是脸好不了，我怕以后就没有人要我了。你才多大点人呢，就惦记起这些事儿了？你担心嫁不出去？成吧。要是真有那一天，我娶你。你以后要是真嫁不出去，我娶你，行吗？我看行。我的公主，你是我的全部，你的声音让我相信一切苦难都会过去，你的眼神让我相信一切美好将会永存。我本是个与世无争的人，但若有人想抢走你，我会赌上我的一切，血战到底。打我干嘛？你明明那么会演，为什么之前背得毫无感情啊？我不喜欢演戏。那你现在怎么样？对着你可以试试。那之后不可以这样啊？怎么？小雪。嗯？又怎么？生日快乐。这是什么呀？你画了多久啊？喜欢吗？嗯，喜欢。
这些地方都是我想去的地方。等长大了，我带你去。怎么了？苏天哥，我们家吹风坏了，能借你家的试试吗？进来吧。嗯。哎，苏天哥，郑叔他人呢？去买早饭了。哦。以后湿着头发别乱跑。嗯，这不是坏了吗？帮你吹，不用，我自己吹。太久没用，容易漏电。谁吹不电我脑袋呀？给我手挡着。那不行，那还是电我脑袋吧。你的手比划划。转过来吧。哎，正呢正呢，这是湿的。不错，可以了，孙天哥，我走了。不行，没吹干容易感冒。哦。商量个事儿呗。怎么了？你能把你的刘海剪短一点吗？为什么？它现在太长了，把你眼睛挡住了。你的眼睛露出来才好看。嗯。要啊！哎呦，去，手抽筋了，快，拿一下，快，你涂药啊！我这抽筋了，我看一下去。宋年哥，你受伤了？小伤。那我给你抹药吧，你快吐过来，快。伤哪儿了？这边。疼吗？不疼。疼你就说啊。要不你把头发扎起来吧。怎么了？我有点痒。疼都不怕，你还怕痒？可以了。我还没吐完呢。我好了。四年哥，你怕痒是吧？你就怕痒，我筋起来了，你怕痒？怕痒？
难当吗？不，那哎，抹的怎么样？我还是狗哥，我去厕所啊。继续，继续。我也去。答应我，你不生气，我就给你看。嗯，好，不生气。你看，不疼了。哎，苏宁哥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答应你，我以后不会再骗你了。你笑一个嘛，嘿嘿。嗯，苏宁哥。苏年哥，啊，苏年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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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是不是害怕了？你都不知道我有多害怕，又冷又饿，手机又没有信号，我在哪儿我都不知道。你不知道我看到你的时候我有多激动，可是你一过来你就吼我，委屈死了。
小雪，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你们俩不会是有情况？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什么时候来？就去广西找他那天。妈呀！那天你们累成那样，还有时间谈恋爱呀？等等，你俩那天晚上是不是住的一间房？这素年你可以呀、啊，你花了女人千百。哎呀，别吼，是我主动的。我白教你这么多年。我还想说这事儿呢，既然我们已经在一起了，你以后可别出主意了。哼，两个白眼狼，卸磨杀驴。想让我走，没门儿。这个送给你。你干嘛？你每次想我的时候就拿出来吹一下，我就能立马活蹦乱跳地出现在你面前。你是孙悟空吗？疼不疼啊？你不信你试试。你要闭着眼睛吹。年哥，我好想你啊！我一个人在国外的时候，我每天都好想你。我希望你每一天都可以陪在我的身边。这些年我不在你身边，你有想过我吗？你是不是都把我忘了？是不是给其他女生也做过菜、啊、可能吗？那我出国那么久，你没有想过跟其他女生在一起吗？没有啊。那如果我不回来了你怎么办啊？那我就一直等。
等你回来。苏宁哥，苏宁哥，我有事要跟你说。
还叫叔叔？爸。哎。哎呀，真好。小雪，很久以前，师父跟我说，要我找一个像木槿花一样的女孩。起初我不明白，但是直到我当初看到你穿着旗袍向我走来的那一刻，素年哥，我突然就懂了。你就像开在我人生中的木槿花，我一直以为你需要我保护，所以我努力成长。但其实，一直是你走在我前面，带着我向前走。以前你陪着我慢慢长大，余生我陪着你慢慢变老，好不好？四年哥，其实，在结婚前的日子里面，我挺害怕的。我害怕，结婚以后，我们会变。害怕四年哥你会变，可是就当我们刚刚牵着手走向这里的时候，我突然一点都不害怕了。我以前不明白，执子之手与子偕老有什么好的呀？我总是想，如果跟一个人一辈子只在一个地方待着，那该多没意思呀！可是现在，我终于明白了，因为即使是给我全世界的精彩，也没有你能够待在我的身边，陪着我讲。Thank you.